八、九、十一、十三。谁又是你？不是，你不是应该是十四吗？他好像真的是喝多了。Sweat。有点不忍心。怎么惩罚你呢？你转一下吧。下家真心话，你的下家是给你一个袒露心声的机会。嗯，通过今天，就是今天你回去上海以后，你是觉得我更怎么说，更喜欢我了，还是更不喜欢我了？他的脸色已经变了。就是今天加分减分吧，这么说吧。觉得这里好像没我的事，不太想在这里听到那些话。我觉得今天有加分，我觉得今天有加分。哦，其实他今天做的事情并不是那么的完美，但是他是有努力在做这件事情，我觉得这个真心是比较重要的。你看他玩游戏也不是很会玩，然后他可能也不会讨女孩子欢心，但是他很真诚很实在。这个人希望老何以后之后再放松一点吧，就不要太紧张，就我们两个都可以互相更加真实的啊，做自己。嗯，这一期既然看到了老何的帅，何彦辰的努力，你说有加分，认真的吗？认真的。他有在玩游戏当中算是帮你接受惩罚，那个有觉得被保护吗？那个有，只是可乐而已。可乐也蛮厉害的。 OK， 就像我们不喝饮料的话，那可能还是觉得会感谢他，也会吧。嗯，好的，那我们就来看看后面还发生什么事。五点半了。好的。不好意思，其实我们是要赶飞机，然后北京会堵车，所以对，因为明天我要再跟大家在上海录这个节目。所以我们对，我们得大概6:30到机场，安全点的话我送你吧，我送你去吧，正好开车过去。你可以送他，我自己走，我自己走。小妙，小妙，你怎么走你自己选择吧，然后我要不先出去一下，然后我去机场，然后那个你记得不要忘记就好了，好吗？好。OK， 好吧。你们尽管了。好吧。好，拜拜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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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有想过是一个人自己走的呢，本来以为是可以两个人一起走，觉得来了北京应该是一个错的决定。在那边玩游戏，何先生就是一直喝嘛，然后那个小兵就说不忍心你喝那么多，要不换次水嘛。那我心里想，那你喝可乐而已啊，可乐是甜的啊，可乐有那么难喝吗？可乐有毒吗？那你喝了有没有半瓶？生气了吗？好像很生气的样子。我来呗。大家本来觉得两个人一块飞挺好的啊。失望了是吗？这世界很酷。